久了，担任先发，来看一下他的状况如何了。第一个球是一个好球啊，145公里的时速。第一棒，古巴队的克雷迪啊，22岁而已啊，在古巴联赛的成绩有3.43%的打击率，10发全垒打，52分的打点。然后 Ospring 一开始连抢下2颗好球，没有坏球，都用快速球过来。对他的一个配球的习性啊，快速球用的百分比非常的高，大概有70%。Lane 来啊，变化球打成了投手正面的软弱弹跳球，投手一把抓住，穿猛一垒刺杀出局，3个球解决掉、哦、古巴队的第一棒啊，和雷迪啊，一出局，快的快的，慢的、哦、对。这个慢的也进到好球带喽，我稍微偏高了一点，不过最重要的是古巴的第一棒，这个球没有带好，主要是击球点呢太早了一点。那从昨天的比赛，大家也不难发现，古巴对这些打者哦攻击的力道非常强，但是最重要的就是，如果有一些球的速差方面呢，可以造成他们击球点的掌握不理想。轮到的是古巴队第二棒的 Jose Fernandez。出手的欲望也相当强烈啊，才26岁而已，在古巴联赛也有3.17%的打击率，6支全垒打，47分的打点 ，OPS 0.897。这个球擦棒打成界外，我们测到149公里啊，哦，那在台中棒球场积分板上是147公里，相去不远。August Spring。他的球速大概是如此、啊、大概时速145到148之间。变化球选掉了，看这个投手有没有可能拿来对中华队呢？哦，是我们要必须要，都是要观察，要观察。对，现在从热身赛里面，他们每一个对战哦，什么时候排出来，都是我们要不断去追踪的一个主要的一个策略。二垒方向的软弱弹跳球，二垒手是 Luke Hughes。这个大家应该非常熟悉啦，轻松传一垒，刺杀了古巴的第二棒 Fernandez 两局。这些比较慢的，像小区这种的一个对决方面哦，都会造成古巴队的击球点太早。所以我们从古巴的一个挥棒的过程，从昨天的一个观察，面对快速球啊，打得非常的积极。轮到的是古巴队第三棒啊，强棒啊，古瑞啊，30岁啊，这个球一垒方向哇，一垒手 Witch 啊，直接接过澳洲队，在奥运啊2度击败日本队，在2004年奥运会拿到银牌的那个投手，对，就是由他主投打败日本队。04年，现在已经是2013年了吼。9年前，35岁啊。现在投到2好3坏的满球数了。第一局他是让古巴队3上3下，都是内野，都没有把球打到外野。哇、哦，挥棒落空，3振出局。Ospreay 投手这场比赛投出的第一次3振。2好3坏投这一颗啊，不过有一点外角的声卡，不过重点是。贝拉自己没有选好，注意看一下，这个拐了出去了，这个球不打应该是坏球，对打者非常不利的地方。把古巴队的第四棒给3振掉以后，接下来进入到的是第5棒啊 ，Jose Abreu。第一个球是偏高的坏球。Jose Abreu 26岁，在这次呢，就古巴联赛的成绩，加西朗啊，3.94%打击率，35发全垒打，99分打点 ，OPS 啊，就是长打率加上垒率嘛，1.379，不仅超过一啊，还超过还蛮多的。哇，这场比赛打击方面也展现得不错，3-1了。就是他的选球也有蛮厉害的。对，一个好球，2个坏球，球进来就出手了，打成了界外，形成的是2好2坏。另外，观众朋友应该也非常熟悉了，我们未来体育台的转播，在右上角有那个 NP 投手的用球数哦。
经典赛有用球数的一个限制，对，所以然后要有用球数是非常重要。Abreu 啦，在球数领先的情况之下，他个人一般来讲不大会去打外角球，所以都会选择中间内角全力的拉打。所以第一球用外角来取得好球的，对投手是有利的。嗯哼，那现在是两好两坏了。嗯，他恐怕就没有那么太多选择机会，没有了，球数对他不利，而且好球大家稍微放大一点，内角，哇，棒子给打断了，中外野方向的高飞球被中外野手给接杀，那个是断棒吗？断棒，飞那么远呢、啊，主要是那根断棒飞到现在球童美美去捡的那个位置了，好遥远哦，断棒可以飞那么远，飞到那个帆布啊，这个大帆布的旁边去，这应该是力量非常大，他只拿了一个小头跑出去而已，嗯，从来没有看过断棒可以飞，这是断棒不是，对，不是棒子甩出去的哦，是棒断还可以飞那么远，开始有了，嗯，然后球也带到外野去，你的速度很快。哎呀，哎呦，这个高球掉中了，遭到了三振。不过二局的上半，古巴队靠着阳春全垒打攻下了一分，目前1-0领先。